慢慢看慢慢讲，自己讲自己爽。欢迎回来到我们的频道，没有错，如你们的那个封面所见啊，你们应该知道这一期是拍什么了，又是我们的 DK 啦。很奇怪是不是 ？DK 不是讲最后一集了的咩？后来呢，我自己玩了过后呢，这次看了说明书呢，发现有一个东西漏掉了，所以这次呢，我就要补回来给你们，让你们有那个最美好的最完整的体验。所以是什么呢？我们现在呢就进入我们的讲解阶段先。所以呢，我看说明书没有错，就了解得到了。当你刷了这一个 blast 还有这一个 slash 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用它的这个rider 不可来玩嘛。可是除此之外，你刷了这一个 blast 直接再刷它的那个 final attack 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有用枪的那一个终结音效。所以跟着这样子来推算，它的说明书讲酷嘎到 Kiwa 呢，就他们有他自己本身的那一个大招。当他上次用大招的时候啦，上次我们试到的啦，就是那一个我们用的是 Final Form Rider 的那一个大招。可是这次不一样，这次如果你刷了好像变成了 Fast 的话，你再刷 Fast 大招呢，就是 Fast 最基本形态的时候那一个的大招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有他电视剧里面他自己的大招。等一下你们听了就懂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直接刷给你们听。首先我们要先进入这个台词模式 CSM， 进入台词模式，所以我们是事不宜迟，直接 Decade 的变身先。我变成 Decade 了，我直接变成了一个 Blast， 就用这一个。这个时候这一个拿出来玩一玩，然后过后呢再用他的大招，哦，那我们就听得出了。没有错，这个就是他用枪的那个大招。你打到的那个组装太麻烦了，我就不组装 slash。可是还是可以给你们听一下音效的嘞。没有错，就是这样，我可以砍一砍。我再出大招。没有错咯，所以呢，之前呢就没有玩到，之前用到的只是 DK 的 T 的大招不了，可是这次呢就有他用枪还有他刀形态的时候的那个大招啦。然后接下来就到每一个 form 呢不同的骑士不同的大招，所以说这个腰带真的是一条等于10条，可是这个10条指的是基本的10条啦，所以我们来酷嘎先。就用他大招。跑 T， 接下来的阿基多。充能了过后 T 6 T。Luki 的变身就是这么懂，就是他大招了。跳起来转线，跟着龙的那个喷射火焰一起飞踢啊！到 Feist。这个变身那个555真的不错。听到那个喵的那个声音啊，所以说这一个呢，就和之前的那个很不一样了。这个就是假面骑士的大招，之前是 Form Right 的大招，到 Blade。
然后到我们的 Hibiki。然后这次的这个 Hibiki 嘞变了过后，它大招嘞就不会是那一个很长的音乐的那一个。你就有听到他的那一个打鼓的那一个声音啦。接下来到我们的卡布多，然后他的大招，这个就补充了一点，就直接那个雷电滋，然后那个回旋体，可是没有那个1 2 3，有点可惜啦。到 Deno。没有错，就是那个 Deno Momotaro 形态的那一个3连斩，所以最后一个了啦，就是我们的 Kiwa 了。没有错，就是那个吹了笛子过后脚的那一个封印铁链爆变成蝙蝠，满月剃，没有错，还是那么的帅，所以我们就差不多嘞释放完毕了。之前呢这一些都是我漏掉了的啦，没有看说明书玩是这样子的咯，然后看了说明书才发现原来漏了这一个，所以我们就要进入我们的 outro 了。所以呢，这一集的影片呢，应该呢就是这样了啦。我也希望呢，我没有漏了什么关于 DK 的其他东西啦。我希望把它全部呈现给你们。不过那个 K-Touch 的应该还有很多，那个真的很难一一示范啦。所以目前先到这样子咯。DK 应该就是进入终结了啦。我们下一集再见啦。哎，等等，我忘记讲了，不要忘记按 Like、Share。subscribe。不是讲 DK 那个第10期是最后一期了的咩？啊，你知道咯，看了说明书还有一个东西没有玩到，我也不想的嘛。